大家好，今天帶大家找肺經上的車澤穴。血壓較高、膝關節疼的朋友可以一起找一下。車是我們的手腕到手肘，澤有沼澤的意思。脈氣流注在肘窩凹陷的地方，像水匯入沼澤，所以被稱為車澤穴。下面帶大家學習如何取穴。站立或正坐，將小臂向上抬起，肘窩處可以明顯摸到一根筋，筋的外側凹陷處就是車澤穴的位置。